哎呀！杂耍灰太狼。下一个。很好。厉害吧？嘿嘿呀，嘿。下一个。玩的还挺高兴的。你们以后要叫我天才灰太狼了。抓不到羊，老婆一定很生气的。怎么不开灯啊？哎呀！救命啊！你又搞什么破坏？老婆，我这是练习抓羊啊！偷懒还要找借口？老婆，我真的是在练习呀！哎呀！别打了！小肥羊，我灰太狼又来了。哎呦！讨厌！快离开这儿！快！哈哈，这种方法也想得出来，灰太狼先生。小肥羊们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哈，灰太狼先生，我们正等着你呢。我闪！
闪，你射不到我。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！救命啊！还是老婆的方法安全呢。哎呀，都已经经过杨村了，怎么还不停下来呢？怎么会这样呢？真是意外呀！这次一定会成功的。已经失败2次了，这次肯定射进杨村去。各就各位，预备！啊！发生什么事了？暖羊羊被勾住了。暖羊羊，你坚持住，我们顺着钢丝过去看看是怎么回事儿。原来是灰太狼搞的鬼。我们用标枪射他。亲爱的小肥羊们，我来了。灰太狼先生，你好厉害，能撑这么久啊！哎呀，真是不甘心呐！看我表演炮弹飞人！哎呦！哎呦！这是老天帮忙啊！灰太狼会打中第几环？你灰太狼
笨脑袋只会中5环。我看应该是8、9环。哎呦！啊！灰太狼又来了！谁来了？哎呦，可恶！喜羊羊，快出来吧！怎么了？害怕了吧？灰太狼，你的末日到了！哎呀，你太没有道德了，这种事也做呀？你又想干什么呀？啊！我一定会回来报仇的。